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翟。那这节课我们来讲解一下如何去制作分身，来听一下。好，我们想要制作类似这样的一个分身，应该怎么去做呢 ？OK， 那接下来呢，就带大家来看一下啊，这个我们就做一下这个实战。在这里面呢，我们创建一个叫做 test 的这个11，来到这个 audio 这个边，我们创建一个。好，名字我们不用改，就叫这个名吧。直接在这里面去测试啊。如果大家想把它暴露给蓝图，那直接可以暴露，都没什么问题啊。好。对于分身来说的话，我们用单通道、双通道都可以啊。我们这里呢用一个比较简单的啊，作为一个入门，我们就用单通道来做这样的一个功能。然后这里呢我们不需要执行这个完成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删掉就可以了，保持它非常干净。OK， 好。如果想要制作我们当前的那个分身的话，这里我们就需要用到我们当前的这个 North 噪音。当然这个噪音的话，我们在以前也有体验过，对吧？好，这个噪声呢，它没有任何波动，对不对？我们需要对它呢做一些调整。当然，我们选的这几个类型呢，其实对我们最终效果不是很明显。那么我们怎么去让它做一个带有那种波动的那个效果呢？哎，这里呢我们可以采用当前的 LFO，哎，它呢可以帮我们。这里呢你可以选择对应的这个波形，我们可以跟它呢做一个融合。那怎么融合呢？好。我们在前面是不是学过我们当前的这个节点？我们这里也不要用高，高的话那个声音呢是比较那个尖锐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在前面有测过。然后我们这里呢只需要用这个声音就可以了，就给它连过来。我们再来听一下。当然这个声音的话，我们希望让它放的比较少一点，比如说100，对吧？再听一下，因为我们在前面说是这个东西呢会有那种雷的声音，对不对？好，是不是会有个沉闷的声音？它确实在震动，但是频率非常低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呢连过来，然后呢，我们让它在某个范围里面进行一些波动，比如说30，然后40，最小值和最大值，对吧？我们让它可以在当前这个范围里面进行一些波动，然后我们来看相应的效果。这个是我们当前那个波的那个宽度，对不对？这是相位的一个偏移，对吧？这个我就不再介绍了。然后我们可以选很多类型，对吧？很多这个波形，然后我们再听一下。好，声音非常小，对吧？我们再给它缩小点。那我们怎么让它的声音变大呢？实际上我们就给它再做一个乘法。好，比如乘一个3。好，声音呢就稍微有点起伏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如果你感觉太小了，你乘以10都可以。好，它的声音呢现在是有变化的，对不对？当然大家呢可以把这个值呢暴露出去，然后你可以调整一个很不错的。这个10的话还是感觉太小了，这时候你可以乘以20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当前的一个分身，然后呢你可以乘到，当然你可以乘100啊，然后我们再来听一下。好，这个就很大了，然后你可以把这个值暴露出来，然后呢我们再来听一下。你可以控制这个值来模拟那种分的那个声音。当然我们呢还可以跟其他的这个再做一下融合，是怎么融合呢？就是我们可以再复制一个。好，那复制完了以后呢，我们接下来呢来看一下融合。融合的话，我们用的是就这个混合，对吧？比如说你做的可能就只是单声道的。好，我们给它做一个简单融合，然后呢给它输出啊，输出的话连这个地方，因为这个地方是对它整体的一个大小的一个这个播放啊之类的。好，用它来控制。那这里呢，你可以选择其他的波形啊，比如说类似这样的波形。那个 sine 它会表现得更加平稳一点啊，就是这样的话，它们之间会有一个相差，对吧？当然，你可以在这里再做一下细微的调整，然后它们之间呢再做一下融合。我们再来听一下。好，可以感受到啊，就是它这个声音呢就稍微不一样了，对吧？分身的一个效果。好，
当然你把这个节点要理一下啊，就是 OK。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当前的这个效果，当然你可以把它改成那个各种各样的，比如说像什么多通道的，对吧？双通道的，还有左右耳的，或者是4的或者6的都可以啊。OK，那这个呢就是本节课的内容啊。通过这个小的案例，大家可以体验到，我们其实可以对我们当前的音乐元素呢进行一些编程，然后呢让它达到我们想要实现的这么一个效果。OK，那这节课我们就先讲这边，我们下节课再给大家举一个稍微复杂一点的例子。